海鲜蒸蛋，料多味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云云。那因为我是活动主持人，常常工作完回去呢，想要在很快的时间吃到好吃又营养的东西。我本身又非常爱吃蛋，所以今天呢就要跟大家介绍一道什锦海鲜蒸蛋。准备的材料有蛋、蛤蜊、虾等你喜欢的各种海鲜。先把花枝、虾烫熟，虾去壳，蛤蜊加姜煮至壳打开，把蛋汁打匀。今天的什锦海鲜蒸蛋里面呢，有一个小秘密武器，就是蛤蜊汤。这个汤呢放到蛋里面，也就是说不用一般的清水，而用有营养也更下鲜味的蛤蜊汤，大家可以学起来哦。放凉的蛤蜊汤汁加蛋拌匀，揉起的底层加香油，倒入蛋汁，加海鲜料和洋葱碎，放入电锅以外锅1杯水蒸熟。小地方要注意，蛋汁最好先过筛再蒸，避免表层气泡太多，蒸出来才会光滑漂亮。满满的海鲜料，感觉好丰盛。动新闻台北报道。